各位朋友，大家好啊！今天呢，我跟大家来分享一个我修理我的洗衣机的视频。我的洗衣机呢，突然它不会甩干了啊，就是你在洗跟头之后呢，那衣服是湿湿的啊，跟泡在水里一样。所以呢，我现在在今天要做一个修理。我前2天呢买了一个配件，那么呢，我的经验呢，这种故障呢，基本就是它的离合器的故障。因为这种洗衣机，大家注意看一下，我现在指的是那个 model。你只有知道了你这个洗衣机的型号，你才能够知道从网上去如何买你那个配件。里面现在滚筒里面呢，我已经把它那个按照这个顺序把它拆下来啊，大家能够看到我拆的顺序。这里面有一个1/2英尺的一个螺栓，要把它卸掉啊。就是我这个牌子呢叫 Kenmore 600系列的。刚才那个 model 大家会跟我一定会不一样，你要去查你的 model 啊 ，model 都会藏在不同的地方。这个大波轮卸下来之后呢，里面就是那个这2个零件，大家要记住啊，因为它安装的顺序和位置大家要记住，拍照一定要拍照，你才能够正确的、准确的把它安装好啊。一个是塑料的一个卡扣，一个是弹簧的钢片做的一个卡扣啊，它俩配合去工作啊。然后我们现在可以盖上盖儿，把它放倒。放倒的话呢，我们就看底下那个电机，因为我讲了这个故障就是来自于离合器，我的判断啊，所以我先买的零件。那么呢，离合器呢，大家看到这里面呢，就是能看到的一个叫泵啊，泵污水的，然后呢就是那个电机，再下来就是那个轴啊，滚筒跟滚筒中心所连接那个轴。现在我们开始拆这个泵。这个泵呢有2个金属的弹簧扣啊，钢板的弹簧扣，卡住这个泵，把它拆掉啊。然后呢，这是大家看到电源线连接的是电机，这个电源线呢是插拔的，把它拔掉就 OK 了，放好。然后呢，开始拆这个电机。这电机呢有3个螺栓固定啊，3个螺栓啊，我们找扳手把它3个螺栓拆掉。刚才我说这个牌子呢叫 Kenmore， 这 Kenmore 呢跟还有一个牌子大家知道，中文叫惠而浦，英文好像叫 Whirlpool 吧，跟这个牌子2个几乎零件完全都是通用啊，它俩其实应该算是一个牌子。那么呢，在北美也是最常见的这么2个老品牌了。这种老式洗衣机呢，它的离合器都是这样的。离合器的故障不叫故障率，是它的这种易损程度，非常容易损坏。它用一段时间就会磨坏。磨坏的话呢，你如果买Made in China 的那些零件的话，你可能用不到1年你就要换。我这次买的是 OEM 的 Made in USA， 那么可能价格贵1倍多吧，可能能够使得更长久一些。马上就把这个电机要拆掉了，大家能看到了，一会儿就。再说一下这个离合器的这个更换哈，这是一个最常见的。当你的洗衣机不会甩干的时候，你几乎可以判定它几乎就是离合器的问题啊。如果你知道你的 model， 也知道你的离合器的型号，你直接在网上去买离合器就 OK 了。现在我们把它拆掉。拆掉之后，大家能看到，这就是那个轴啊，那个轴连接。刚才我们在洗衣机顶部拆的时候，大家记得就跟这个轴去连接的啊，所有的那些小部件都跟它去连接。现在看到这个圆的东西呢，就是离合器。这个离合器呢，不用看，它一定是磨损的不行了啊，我们必须要换那个新的了啊。拆的时候大家记得那个顺序啊，它有一个垫片，然后有一个卡簧，还有一个卡扣，下面是卡簧，然后就能够拆下来了。刚才我讲到，就是这种洗衣机不能够很好的甩干，十有八九是离合器的问题哈。
还有一个可能呢，叫电机耦合器，那个我可以以后再找时间跟大家去讲，那个也算易损件，但是比离合器呢寿命要长很多啊。那个东西呢也有可能会有故障。再有一个呢，就是等到安装时候跟大家讲一下，就是那个应该叫狗牙，好像有4个塑料的键，那个4个塑料键也容易坏啊，容易坏了之后，可能在洗衣服的时候洗不干净，或者投的时候投不干净啊。那个件更便宜，也几块钱。现在 OK， 我拆下来了啊，大家记得这个，大家能看到这个旧的，它完全是松的，可以轻易的左右旋转啊。你如果是新的话，它是很吃力才能够转动一点点啊，就是非常紧的。因为离合器的工作原理就是，当力量很大的时候它能够动，力量中或者小的时候它就停住，所以能让你的衣服呢能够很好的平衡，跟该转的时候转，该停的时候停，知道吧？这是我的那个 OEM 的这个新的配件啊。也不贵，$25吧。不是？因为我像这种好的零件，我一般不在eBay或者是 Amazon 上面买。我认为他们的零件有的时候没有那么好啊。我这是在叫什么的一个网站，如果谁感兴趣可以私信我，我可以把这个网站的链接发给你啊。这个网站的零件都是OEM 的或者是原厂的啊。在装这个零件的时候，先装那个垫片，大家记得啊，把垫片先装到位了啊，然后再把这个离合器给它套进那个轴里去。先把垫片一定要先装好啊，套进那个轴里去呢，一定把它压到位啊。这个如果你压不到位，它没在它那个位置上，你就装上去了的话，你的机器就会出问题的了。接下来就要装的那个卡簧啊，就是一个弹簧啊，它是很好的把这个离合器给压住啊，压住之后呢，再用那个 C 型的那个卡扣呢，把它给挡住卡住，相当于它又既被压住了，又被挡住了，然后最后再装那个垫片，那个垫片呢，就是最后它跟洗衣机的机体相连接的一个垫片啊。其实我刚才讲了前面洗衣机为什么我要修洗衣机哈，就是首先我喜欢修东西，一个是学习省钱，真的在其次。你学到东西之后，你的那种成就感是拿什么都换不来的，这是其一。其二呢，因为北美是洗衣机跟干衣机都是一体的，不叫一体就是一对儿的啊。如果你洗衣机换的话呢，你可能也要换干衣机，不然的话它不好看嘛，是吧？这是其二。第三呢，你的这个洗衣房呢，你的柜子也好，高度或者空间都是固定的。你可能如果说新的那个机器呢，可能在里面它不一定合适啊。这我现在在拆这个东西，就是这个叫这个东西应该叫一个凸轴，应该叫凸轮轴吧，应该是一个。它其实寿命很长，可以不换。它寿命是没问题的。为什么要换呢？是因为你买这个离合器的时候呢，它会自带的一个这个零件，所以索性就换掉它就完了啊。把那个也是一个 C 型的卡扣，给它抠掉，然后就把它换掉了。这个地方跟大家提醒一下，大家一定要注意，这是很多人在讲修理这种洗衣机的时候呢，他们忽略的，或者讲可能是我觉得是 bug 或者是故意的吧。我觉得啊，是什么呢？就是你这个机体上的这个离合器跟离合器所对应的这个凸轮轴和这个簧呢，一定是非常好的咬合你要装的这个离合器。怎么能够保证它很好的咬合呢？就是我说的重点了。你能看到我这个图片，弹簧在上面啊，
因为那个你通过手旋转这个凸轮轴呢，能够转动这个盘，所以你要保证呢，一个是把它推进去，推到最深处，一个是呢，让你这个弹簧呢在顶部，在上部。然后呢，你下面离合器在装离合器的时候，你要注意，离合器上面的这个弹簧呢，要冲着你的那个电机，这样的话，你装上去之后呢，你的这个离合器才是真正的正确的位置，咬合正确的啊。这样的话，也能保证你洗衣机正常工作，也能保证洗衣机不被轻易去磨损啊。这是很多人不去讲的啊，这个跟大家讲好啊。这就是安装上去了，安装上去比较容易了，还是大家记得3个螺栓固定，然后装电线，然后装泵啊。刚才再讲一下，大家说那个柜子哈，就是你的柜子的空间和高度可能是固定的，你如果换了新洗衣机呢，可能就不协调了啊，所以说呢也不愿意换啊。再有呢，其实你每扔一件东西都是一个巨大的一个浪费嘛，叫浪费也好，叫污染环境也好，它本身就是一个破坏性的啊。所以说呢，在北美呢，像那种 garage sale 啊，或者叫二手货呀，都很流行嘛。能修东西自己去修啊，这样的话呢，又减少污染，又节省了开销啊。把3个螺栓上紧之后呢，就 OK 了。这把那个电源线插上啊，它是那个插拔式的，然后这个装好之后呢，就要装那个泵了。那个泵呢，是它那个跟那个电机连接呢，是一个矩形的长方形的一个口，所以你那个口呢，得让它吻合好才能插进去。插上去之后呢，2个那个钢片的那个弹簧片去把它卡住啊，这样的话就非常牢固的电机部分就一会儿就装好了。这是我的第1期视频啊。我其实做了很多维修维护，各种工具，各种房子啊、花园啊、蔬菜啊、果树的什么嫁接繁殖啊，种各种蔬菜啊什么的，修房子、修电器，玩我的各种车啊。希望大家呢以后跟大家一起多分享啊，跟大家一起学习成长。也希望大家如果喜欢我的视频呢，能够点赞，能够分享，能够留言，我们一起讨论啊。OK， 这就底部装好了，装好呢我们把它就扶正了，扶正之后装顶部，顶部装好就 OK 了。刚才说那配件其实很便宜，10几块钱、20几块钱。大家看到这个顶部的这个一会儿就要装，刚才我讲一定大家要提醒大家注意的那个塑料的那个卡件和那个金属的那个卡环啊、卡扣，不要装错。你在拆的时候拍照啊，这样的话你就不会装错。它俩只有正确安装才能够正常的去工作啊。它都是卡进去的，保证是到位的啊，正确的就 OK。然后呢，把这个主的这个波轮，大的波轮装进去，这个要压到位啊，压到底，压到位啊。然后就是装这个，我叫它小波轮啊。一会儿要装的一个，刚才我前面讲过，大家如果还注意的话，我讲过叫狗牙，4个，就这里面有4个小狗牙，4个白色塑料件，它就在洗衣机洗涤或者叫漂洗的时候，它会起到一个左转右转的一个作用。
那么当它如果碎了或者是磨损了的话，它就做不到左转右转了。那个东西更便宜，几块钱。以后有机会跟大家可以讲。如果你发现衣服洗不干净，就可能是它的问题。这个位置呢，需要去装一个要上紧的一个是1/2英尺的一个螺栓啊，上紧。然后上紧之后呢，把那个帽扣死。在扣的帽上，大家要注意啊，这个上螺栓，一会儿上紧它。扣的帽的时候呢，大家注意，它那个帽呢有2个小牙口，俩牙口呢压进去就卡住了啊，要对齐了，对准了，按进去就 OK 了。那么这台洗衣机呢，$20多呢就修好了。所以它节省的不是钱，是为我们更环保，是吧？让我们生活更有乐趣，更有成就感啊！这就是它的收获吧，我觉得。OK， 希望大家喜欢的话多多分享，多多点赞，希望各位多关注订阅，谢谢 ，Thank you so much，Have a great day。